广州的白领陈小姐在感冒后出现持续咳嗽症状，夜晚甚至咳到无法入睡，连续1个月，她各种西药偏方都试过了，可都没什么效果。近日，她到广东省第2人民医院传统医学门诊求治，传统医学门诊机场所主任为她进行了2支针灸埋线治疗，喝了3剂中药，咳嗽就好了。我咳了1个月，中药、西药、偏方、输液，样样都试过，就是不见效。陈小姐说，之前只是有点感冒发烧，没想到烧退了，还是反复咳嗽，尤其是夜晚，咳得手脚发抖。可是到医院拍胸片、做喉镜等却找不到异常，出现夜痒、干咳症状是喉源性咳嗽的主要表现。机场所介绍，喉源性咳嗽一般是由于咽喉部炎症引起，或因感冒物质邪服肺经或发为慢性咽炎所致，常会反复发作，千言难愈，影响到患者生活质量。机场所表示，临床上喉源性咳嗽症状可以通过针灸和穴位埋线进行有效治疗。针灸埋线跟传统针灸比较，操作更简单，痛苦更小，治疗时间更短，只需几分钟，复诊间隔长，1周1次即可，见效迅速，一般当日即可见效，可省去打针吃药的麻烦，也不会因为每天都需要花时间去治疗而影响工作和生活。每个人咳嗽的原因不同，分寒咳、热咳、燥咳、虚症咳嗽等，应区别治疗。机场所表示，陈小姐日常工作辛苦，常常熬夜加班，免疫力低，反复输液不仅会导致体质下降，还会对肾脾造成损伤，因此除针灸时给她的疏通经络、健脾宣肺外，还要配合中药补肾。机场所表示，近年来喉源性咳嗽发病率有上升趋势，咳嗽患者应及时就诊，尤其是老人、小孩、体弱者，治疗不及时可能引起肺部感染、心衰等严重疾病。